典造型，蔡依林在舞台上献唱，让底下歌迷嗨翻。蔡依林这一次的作品收录多首不同时期的经典歌曲。这首和安室奈美惠珍贵的演唱会合体画面，一身粉红色裤装，亚洲流行天后九令元旦刚过就现身台中宣传。是否有放晴后的面容，我静静地望着天空，试着寻找失落的感动。蔡依林坦言经历一年多等待，这次要将最好的分享给大家。有一阵子剪好了，然后又再推翻，所以花了一点点时间。我要送你日不落的爱恋，心牵着心把世界走遍，你就是经典，你就是经典，我的爱未变。下一首歌究竟创作的爱无证，别再做慈善家，其实没有那么佩姐对未来生涯还是霸气回应，没有接班人的打算，只有更精进自己的天后地位。记者纪万宏、徐昭芳 SNG 小组台中报道。